Hello， 大家好，浪子走中国，用脚步丈量中国。我现在在浪漫之都辽宁大连。这个视频我带大家来看大连的新海湾跨海大桥啊，犹如一条巨龙横跨在黄海之上，非常的壮观。新海湾大桥连接大连甘井之区与西港区的跨海通道，是辽宁省东部城市主干道路的组成部分。我们可以看到新海湾大桥是双层的，两层桥面均为双向四车道城市快速路，设计速度每小时80千米。海面上还有很多黑礁石啊，还有很多海鸥飞翔啊，气势如虹啊，非常的美。新海湾跨海大桥也是大连标志性的景点，碧海蓝天啊，好壮美啊。新海湾大桥于2011年10月动工兴建，于2015年1月5日完成合农工程，于2015年10月30日通车运营。这座跨海大桥线路全长6000米，主桥长820米，主桥主跨460米，边跨180米，主塔高114.3米，引桥跨距45米。新海湾跨海大桥旁边就是新海广场，这边还有一栋欧式的建筑，非常的漂亮。在晚上，新海湾大桥的灯光秀非常的美啊，就犹如一条巨龙跨越在黄海之上。我们到这边的黑礁石上走一走，近距离看一下新海湾大桥。哇，好多人在赶海啊。我国的桥梁基建是领先于世界的，新海湾大桥工程规模浩大，地质条件复杂，特别是在海上建造锚定的技术难度很大。从这个视角看一下新海湾大桥啊，桥面上车流滚滚，非常的壮观，好美啊！这里也超级的浪漫，这里也成为了大连热门的网红打卡地啊。新海湾大桥气势如虹。在黑礁石上走一走，远眺新海湾跨海大桥，吹吹海风还是很惬意的。那个方向就是新海广场，这里很适合拍照啊。行吧，这里就是大连新海湾大桥。
Thank you.